晨读清丽之美，晨读苏轼软郎归初夏，和谐清丽灵动之美，宛如一缕夏日清风扑面而来。在苏轼之前，写女性的闺怨情词总离不开相思、孤闷、慵懒、倦怠等种种弱智愁情，可是苏轼在这里写的闺情却不是这样。女主人公纯真无忧无虑，不害单相思，困了就睡，醒了就去贪赏风景，拨弄清泉。她热爱生活，热爱自然，愿把自己融化在大自然的美色之中，这是一种健康的女性美，与初夏的勃勃生机构成一种和谐清新美丽的情调。晨读清丽之美，宋代苏轼。阮郎归初夏，绿槐高柳燕新蝉，熏风初入闲，碧纱窗下水沉烟，齐声惊昼眠，微雨过小荷翻，流花开欲燃，玉盆纤手弄清泉，琼珠碎雀园。此词表现初夏时节的闺阁生活，上片写静美，而从听觉入手，以声响状环境之际，组成一幅优美宁静的初夏美人图；下片写动美，却从视觉落笔，用一幅幅无声画来展示大自然的生机，营造出一种清丽欢快的情调，显得淡雅清新而又富于生活情趣。全词以描写为主，采用从反面落笔的手法，写人写景细腻精致，注意景物描写、环境描写和人物描写的交叉运用，从而获得了极好的艺术效果。晨读清丽之美，这首词采用从反面落笔的手法，用一幅幅无声画来展示大自然的生机，整首词淡雅清新而又富于生活情趣。上片写初夏已悄悄来到一个少女的身边，绿槐高柳燕新蝉都是具有初夏特征的景物，枝叶繁茂的槐树，高大的柳树，还有浓绿深处的新蝉鸣声乍歇，一片阴凉幽静的庭院环境，熏风初入闲，又是初夏的气候特征。熏风就是暖和的南风，古人对这种助长万物的风曾写有南风歌，大家赞颂南风之熏兮，可以解无名之运兮，南风之时兮，可以富无名之财兮。据李记乐记载，昔者舜作五弦之琴以歌南风，亦即于舜特制五弦琴为南风伴奏。这里的熏风初入弦是说南风之歌又要开始入管弦被人歌唱，以喻南风初起。晨读清丽之美，由于以上所写的景物分别诉诸于视觉绿槐高柳、听觉燕新蝉和触觉熏风，使初夏的到来具有一种立体感，鲜明而真切。碧纱窗下水沉烟，齐声惊昼眠，进入室内描写碧纱窗下的香炉中生成住沉香及水沉的袅袅青烟，碧纱白烟相衬，不仅具有形象之美，且有异香可闻，显得幽静娴雅。这时传来棋子铸屏的响声，把正在午睡的女主人公惊醒。苏轼有观棋四言诗，其序云：独游庐山白鹤观，观中人皆合户昼寝，独闻其声于古松流水之间，亦欣然喜之。诗句有云：不闻人声，实闻落子。这首词和这首诗一样，都是以其声烘托环境的幽静，而其声能惊他的昼眠。读者可以想象，在这么静的环境中，他大概已经睡足，所以叮叮的落子声便会把他惊醒，醒来不觉得余倦未消，心中没有不快。可见手下清和，天气之宜人。晨读清丽之美，下片写这个少女梦醒来以后，尽情的领略和享受初夏时节的自然风光，斜拍二句写弄水叶面，琼珠碎而复原，更觉清新可爱。微雨过小荷翻，流花开欲燃，又是另一番原池下景。小荷初长成，小而娇嫩，一阵细雨过去，清风把荷叶翻转，石榴花色本鲜红，惊雨一洗更是红得像火焰。这生机这秀色大概使这位少女陶醉了，于是出现了又一个生动的场面，玉盆纤手弄清泉，琼珠碎雀园。这位女主人公索性采摘荷叶后到青池边玩水，水花散溅到荷叶上，像珍珠那样圆润晶亮。可以想见此时此刻这位少女的心情，也恰如这飞珠溅玉的水花一样，喜悦兴奋不能自持。苏轼的此种词作无疑给柔媚香艳的词坛，尤其是给闺怨情词注入了一泓清泉的清新之美。晨读清丽之美，描写是这首词的主要表现方法，它注重景物的描写、环境描写与人物描写的交叉运用，从而获得了很好的艺术效果。上片由绿槐高柳鸣蝉南风等景物描写，与碧纱窗香烟齐声等环境描写，以及午梦初醒的人物描写，共同构成一幅有声有色的初夏闺情图。下片又以微雨小荷流花等景物描写与喜弄清泉的人物描写结合，构成一幅活泼自然的庭园野趣图。女主人公的形象着力其间，同时她还注意了动态描写。且不说齐声惊昼眠、玉盆纤手弄清泉的人物活动，就是景物也呈现出某种动感。小荷为微雨而翻动，可以想见她的迎风摇曳之姿。流花本是静物，但用了一个然字，又使她仿佛动了起来。这些动态描写对活跃气氛、丰富画面无疑起了有益的作用。晨读清丽
丽之美，此词景中含情，将众多的景物以情为之，故散而不乱，给人以整体感。作者善于抓住细微的心理感受，并在无形中将客观环境的细微变化加以对比，通过景物描写、环境描写，构成一幅活泼自然的庭园野趣，并在其中寄寓女主人公的单纯、天真和对自然、对生活的热爱。词中的少女形象与一般闺情词中疏慵倦怠、孤闷愁苦的女性形象截然不同，充满了美好清新的勃勃生机和青春气息，给人以耳目一新的感觉。作品中活泼健康的少女形象与初夏时节富有生气的景物、环境，构成了一种和谐、清丽、灵动的情调，令人流连忘返。晨读《清丽之美》。